哈，洗衣机长草，洗衣机这么潮湿，难怪会发霉啊！快用霉问题喷一喷，霉菌马上消失。因为慕斯渗了进去，所以霉菌才除得掉。洗衣机除霉就不怕倒大霉，霉菌不用洗，用冲的就可以。慕斯会膨胀，就是在咬菌。霉菌不止在表面，一拉开都在里面。表面70年，里面都是黑的，喷没问题，哔哔啵啵，全部都渗进去了。慕斯才能深入霉根，斩草除根。以前他牌清洁剂通通都流掉，霉菌根本除不掉。没问题，就像奶油一样，一喷就粘住，喷天花板也不会掉，这么粘才有效，霉菌才除得掉。冰箱发霉不用怕，除霉不发臭，除脏不卡垢，保证有效，7天鉴赏，无效退费。